我刚领了贫困金，我爸就告诉我他发达了，身价破亿。我看着手里的2000元助学金，再看看群里正在嘲笑我今天穿了双假鞋的同学们，陷入了沉思。这就去换双真鞋。我刚领了贫困金，从办公室出来，我爸就给我打来了视频。他平时忙得昏天暗地，3年都没有回家了。听我奶说他去给人挖煤了，挖断手都赚不到几个钱。我接听了视频，想着跟我爸分享一下助学金的快乐，结果我爸张口就大笑：“哈哈，闺女，你爹发财了。”我看着他黝黑的脸庞和亮晃晃的大白牙，一头雾水。什么？爹发财了？政策有变？我跟别人合作的煤矿终于起来了，每个月都是千万的进账，到今天彻底稳定下来，爹已经身价过亿了。我爹笑得见牙不见眼，我眨巴眼，满头问号。啥？哎呀，跟你说也说不明白。你收到我的快递了吗？邮政专发的，里面是信用卡，密码是你生日。我爸兴冲冲地问我，我说我要信用卡干啥？我爹一挥手，时髦啊，城里人都用信用卡，你也用吧，额度200万呢，不够再找爸要，等爸过年回去给你换大别墅啊。哈，我有点发呆。挂了视频后，去保安室拿到了快递，还真是一张信用卡，黑色的，上面有金龙，难道是传说中的黑金卡？我兴奋了起来，想着去买东西验证一下。结果班级群里有人艾特我，我一看气死，卓玲，大家说你的一直是假的，不过我觉得品相很好啊，请问是在哪里买的？这话阴阳怪气，嘲讽值拉满。我划拉一下信息，发现他们都谈论了半个多小时了，从下课后一直讨论到现在，重点就是我脚上的 EJ 鞋。其实我压根不知道什么 EJ 鞋，我是村里来的大学生，哪里懂这些牌子货，是我舍友谢霞帮我买的。谢霞是我们班的班长，也是外语系的系花，平时清纯可爱，不知道迷死了多少人。她成绩也很好，上次英语演讲获得了第3名，我是第1名。谢霞的男神陆修齐第2名，主动跟我合影了。当时我还怕谢霞给我穿小鞋，结果她不但不给我穿小鞋，还突然亲近我，跟我成了闺蜜，教我打扮啥的。这鞋就是她介绍给我的，说便宜实惠还百搭，太适合我了。我自然不会怀疑，给了150让她帮我买。他说这个价格可以买到很好的，他也确实买来了，我就穿了，才穿半天呢，就沦为了笑柄。这会儿我突然明白了过来，谢霞是故意的，她买假鞋给我穿，在引导大家嘲笑我。谢霞，你给我买的假鞋，你不解释一下吗？我艾特谢霞，一肚子不爽。谢霞露头，发了个娇滴滴的表情，接着委屈道：“卓玲，是你给我150让我帮你买的呀。我知道你很喜欢，我还自己贴了300块没告诉你。”这话一出，群情激愤。卓玲，你要不要脸？150买假 AJ 还怨班长，人家对你多好知道吗？人穷志短就是这样的，啧，一辈子改不掉穷酸气，笑死！150想买 AJ， 哈哈哈哈！看着同学们嘲讽满满的议论，我关掉了群。妈的好气！谢霞那个绿茶婊真贱，摸摸手里的信用卡，我直接出校门去。假 AJ 是吧？那我换双真的。我打的去附近最大的千达广场，找到了卖 AJ 的鞋店。还别说，真鞋确实不太一样，那外形、那手感比假鞋好太多了。我挑选了一双最满意的，当场穿上，亮。结果一问价格，2万1，我人傻了。一双鞋这么贵，但穿都穿上了，爱也爱上了，不买又心痒，只能想想我爸身价都过亿了，我穿一双真 AJ 怎么了？买，穿上了真鞋，感觉走路都带风了。这就是有钱人的快乐吗？快乐了一会，我就不嘚瑟了，因为下午第1节课要开始了，我得赶回学校去。我随便吃了点东西就回学校，赶上了第1节课。同学们都到了，正在热议鞋子，他们在群里没聊够，到了班里还在聊，不过他们这次不聊我了。
我从后门进去都没人注意，他们在聊谢霞的鞋子。一个男生专门蹲在谢霞脚边看了看道：“空军1号啊这鞋5000起步。”同学们都惊了，毕竟我们班的有钱人不多，穿5000块的鞋子太少见了。我还是第一次知道鞋子有5000块的，是我村里来的没见识。一个女生拍马屁：“班长这鞋都穿了几天吧？”她一直很低调耶，要不是因为卓玲穿假鞋，我们也不会聊到鞋。一男生夸奖谢霞低调，谢霞晚发一笑：“哎呀，一双鞋有什么好聊的呢？真是搞不懂你们。”他说着回头看我，眼睛一亮：“卓玲也来了？怎么悄无声息的？”同学们纷纷扭头看来，表情立刻变得微妙了。一些人不吭声，一些人窃笑，还有几个人故意看我的脚。帮谢霞看鞋的男生大咧咧道：“假鞋王来了！”我明说了，作为混鞋圈的人，我非常看不惯你这种穿假鞋的。一阵哄笑，谢霞也笑嘻嘻地看着我，别提多愉悦了。我啧了一声：“要是马桶圈贵了，你混不混马桶圈？你什么意思？”男生冒火了，他长得牛高马大，看着就凶。谢霞忙起身：“好了好了，陈凡，你跟他斗什么嘴？卓玲是贫困生，穿假鞋也情有可原嘛。呵呵，穿不起这就别穿。一个贫困生还死要面子。”陈凡依旧不爽，竟走向我。谢霞笑容更灿烂了，但口上假装着急：“陈凡，你干啥？别打人啊！不打他，帮他鉴赏一下假鞋，也让大伙瞧瞧假鞋有多难看。”陈凡不由分说地走了过来，谢霞也跑了过来，一副担心我的样子，实际上是急着看我丢脸。很多同学都围了过来，看陈凡怎么鉴赏鉴别这真假，可以从3个方面入手：走线深浅、鞋腰折痕、鞋底胶水。陈凡蹲下来，也不理我愿不愿意，一把抓住了我的脚：“你们看卓玲的这走线。”他忽地怔住，凑近来看。我笑了，敲着二郎腿让他看。他看了10几秒才开口：“这仿真鞋技术不错，走线很完美。我们再看鞋腰的折痕，真鞋的鞋腰看起来会比较流畅，宛如一体，绝对不会溢胶。卓玲的。”陈凡又愣住了，同学们一头雾水。谢霞推推他：“卓玲的鞋咋样啊？”陈凡不理，翻看我的鞋底，再抚摸线条，然后拍了几张鞋照。我说：“你干啥？”他也不说话，把照片发给谁了？也就一会儿，对面回话了，还是语音。陈凡点开语音，一个尖声尖气的男生传出来：“凡哥，这是 BV 黑脚趾啊，好东西，2万起步。”人人懵了。BV 黑脚趾2万起步，这就是我的鞋。陈凡尬住了，后悔点开语音。旁边的谢霞一脸玻尿酸溢出的样子，灿烂的笑容早就消失了。其余同学面面相觑，一女生不相信：“陈凡，卓玲的鞋2万，不可能吧？”我不知道，上课了。陈凡很尴尬，果断回座位去了。众人哪里还不明白？我的就是2万起步的真鞋。谢霞看看我的鞋，又看看我的脸，硬着头皮一哼：“2万的鞋，我家里挺多的，不过我喜欢穿空军1号。”说罢，他就转身走了，完全不给我讽刺他的机会。班里气氛有点安静了，我心里嗤笑，才懒得鸟他们，我还有正事要干呢。我掏出手机，想着把信用卡绑定微信，结果由于信用卡是我爸的，我无法绑定，我就给他发信息说要1万块，能不能转给我？我爸问我啥情况，信用卡不能用吗？我告诉了他原因，我打算给辅导员捐款。其实我原本打算领了贫困金就给辅导员捐款的。他8岁的儿子前不久突发白血病，学校里一直在号召捐款，我们班里人也都捐了。我当时实在没钱，只捐了20块，被大伙好一顿嘲笑。现在有钱了，我必须帮一把辅导员，他是我见过的最敬业的导师。我上年没钱吃饭，还是他帮我充的饭卡，助学金的档次也是他帮我申请到最高级别的，不然我一次只能领1000，领不到2000。我把这些事都告诉我爸，
他直接给我转了10万。你老师那么好，捐10万吧，爹不在家这段时间，多亏了他照顾你呀。我爸真是财大气粗，我自然开心，把10万打到辅导员的银行卡账号里，并且留言：白老师，我是卓玲，谢谢你往日的照顾，我家现在有钱了，希望这10万能帮到你，不够我在家捐了款，又上完课，我打算出去租个公寓，不住宿舍了，因为舍友们跟我不对头，尤其是谢霞，我可不想再看到她了。正要走，有人怪声怪气的吆喝：大家快看论坛！哈哈，卓玲火了，半小时跟帖上100条，我一头雾水，打开校园论坛一看，好家伙，热帖第一就是关于我的。外语系英语专业某贫困生只给白老师捐款20元，却花费2万多购买这黑脚趾，这标题就很拉仇恨了。不知道多少人跟帖，帖子里还有知情人贴心解释了来龙去脉，什么卓玲存着助学金买高价鞋，什么卓玲忘恩负义，对辅导员的惨状视而不见。更过分的是，帖子里竟然还有我的照片。这已经是彻彻底底的网暴了，我火气蹭蹭直冒。看向前排的谢霞，她也在看我，嘴角翘得老高，但跟我一对视，立刻无辜地跑过来安抚我：卓玲，你得罪人了，太可怕了，难道买鞋也有错吗？呵呵，买鞋没错，但一个贫困生穿2万多的鞋子过分了吧？明明有钱，却只给辅导员捐20块，更过分吧？有男生不屑道：就是我真的吐了，一双鞋2万块呀，他怎么敢买？白老师的儿子要是能多2万块捐款，啧啧，班里人个个责怪我，就等着这个机会呢。我盯着谢霞，冷冰冰地道：你可真够恶心的，短短1节课，小作文写得满天飞了。谢霞眼珠子一转，竟委屈的要哭：卓玲，你为什么这样说？帖子又不是我发的，我对你那么好，贴钱给你买鞋，大伙都站在谢霞那边，见她要哭了，对我更不满了。我摇摇头，被气笑。我给白老师捐了10万，他对我的恩情我可不会忘记。他儿子后续的医疗费，我也全部承担。我不是说气话，而是真心实意的。我并不介意帮白老师更多。全员愣了，接着爆笑，装委屈的谢霞都要笑死了。他嘴里发出鹅叫一样的声音：你给白老师捐了10万，哈哈哈，还承担医疗费，哈哈哈。我看你勤工俭学那么久，加上存的贫困金，终于凑够了2万，直接买鞋满足虚荣心了。一女生指责我：你当大家不知道你捐了多少？20块就是20块，太好笑了。家人们见过无耻的，没见过这么无耻的。我成了全班公敌。也是这时，一道消瘦的身影急匆匆地赶来，正是辅导员白老师。他瘦了很多，气色也差，但现在明显很兴奋，很激动。大家纷纷看他。谢霞立刻上前：白老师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今晚还会继续号召大家给你捐款的，各系同学我都找，你不要伤心。谢霞急着邀功呢，她自己捐了1000元，是捐款最多的。而且她还牵头了捐款行动，被人称作人美心善小公主呢。谢谢你了，谢霞。白老师朝她一笑，目光搜寻卓玲在哪里。一群人纷纷看向我，露出了不怀好意的笑。谢霞嘴角一翘，义愤填膺道：白老师，你消消气，我们大家正在臭骂卓玲呢，她简直是白眼狼，2万块买鞋太可恶了。他但凡有点良知都不会那么做，他给你捐20块简直是侮辱。谢霞和众人明显都觉得白老师是来找我算账的，毕竟我在论坛火了，白老师是有可能知道的。然而白老师一脸懵，他皱皱眉，也先不问什么，径直走向我，眼睛一下子就红了。卓玲，谢谢你，如果没有你的10万块，我真不知道怎么熬下去了。白老师用力抱住我，身体都在微微颤抖。白老师紧紧地抱住我，眼睛发红，激动又感动。我很是心疼他，赶紧安慰说：没事的，以后我来负担他儿子的医疗费。白老师忍不住哭了出来，连连说不用，
10万块已经是天大的帮助了。教室内外一片死寂，谢霞就站在一旁，手还微微抬着，保持着刚才安抚白老师的姿态和表情呢。众同学个个瞠目结舌，仿佛一群被掐住了脖子的死鸭子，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。安静的过分，也谢谢同学们的帮助，非常感谢。白老师松开我，不忘跟同学们道谢。同学们对视，表情难以形容，尤其是谢霞，她强行假笑，笑得跟鹌鹑歪嘴似的。白老师就觉得不太对劲了，皱皱眉询问：“怎么了？刚才你们在说什么？骂卓玲？什么2万块的鞋？”全员干笑。谢霞想解释，但压根站不住脚，我就将来龙去脉说了，并且补充道：“白老师，有人一直针对我，还在论坛抹黑造谣我，不知道学校能不能处理一下。”我跟白老师说话，眼睛却直勾勾地盯着谢霞，傻子都能听出我的弦外之音。白老师眉头皱得更紧了，严肃地注视着谢霞。谢霞又气又急，连忙解释：“不是我抹黑造谣的，关我什么事？我是班长，一直很照顾卓玲的，谁急了就是谁造谣的呗。”我呵呵冷笑：“你……”谢霞不敢急了，但已经被我对得说不出话来了。白老师抿抿嘴，跟我道：“卓玲，我会帮你处理论坛的事的，你不要往心里去。”他说完，多看了一眼谢霞，然后说要去医院看儿子了。大伙目送他远去，谢霞脸色一阵红一阵白的。他虽然没有被白老师教训，但颜面丢尽了，而且白老师已经无声地警告他了：“卓玲，你以为你有几个破钱就翻身了？我一直对你那么好，你现在恩将仇报，你等着！”谢霞忽地骂我，他必须找回场子。同学们见状，也有不少人出声：“谢霞对卓玲怎么样？大家有目共睹，假 AJ 还是谢霞贴钱买的呢？就是他竟然跟辅导员污蔑班长，10万很多吗？班长家里起码几千万资产吧？真不知道10万块哪来的优越感。”有了同学们的声援，谢霞脸色好多了，连笑容都有了几丝。我啧啧摇头，这群智障啊，跟他们玩容易拉低我的智商，所以我转身就走，还是办正事，去租个公寓吧。卓玲，等等，下个月我生日，我会邀请全班同学去我家玩的，你也要来哦。谢霞见我要走，突然说了一件不相关的事，我疑惑地看他，这人什么脑回路？刚才还气得半死，这会儿就邀请我去吃蛋糕。不过我马上就明白他的心思了，因为陈凡期待的出声：“班长，是去你家的新别墅吗？”别墅，一群人都有点兴奋了。谢霞假装漫不经心地扫我一眼，随口道：“下个月就装修好了，又正好是我生日，大家都去我家别墅玩玩呗。”我哪里还不明白，谢霞要发大招了。她的鞋子被我完爆，捐款也被我完爆，辅导员还对她不满，她丢尽了颜面。那么她不发大招怎么行？大招就是她家的别墅。我们这城市再怎么说也是2线城市，一栋别墅少说也是大几百万起步，确实值得炫耀。太好了，我还没去过别墅呢。蔚蓝山郡又是咱们市最豪华的别墅区，有的玩了。陈凡跟谢霞很熟络，知道一些内幕。卧槽，蔚蓝山郡均价5万多吧？不少人惊呼。谢霞莞尔，5万3，不过我家别墅不大，也就180平米。妈耶，我算算，这900多万！全员惊呼。接近1000万的别墅，班上同学可没见过。谢霞不说话了，就是恬静优雅的笑，目光时不时地瞥向我。别提多欠揍了。我不鸟他，继续走人。卓玲，慢走，记得参加我的生日宴哦。谢霞朝我挥手，不少同学嗤笑。他吓跑了，10万块算什么呀？笑死人！我去了学校后门的商业街，找到了一间高档公寓楼，租下了一个80平米的小公寓。我不缺钱，但一个人住也不需要多大的。有了公寓，我就舒服多了。去把宿舍的东西搬过来，以后终于可以自由自在了。正躺沙发上歇歇，我爸又打视频过来了。我接听，他咧嘴笑：“闺女，
我让你妈提前回去了，为咱们过年做准备。我眨眨眼，为过年做准备？这还没入秋呢，就要买年货了？不是，我之前说了，过年回去给你买别墅吗？你妈骂我傻，过年买的话哪里还能住？不用装修，不用通风啊。所以她现在就回去买一手的，快马加鞭装修半年，搞得漂漂亮亮的，过年就能住了。我恍然大悟，原来是这么个准备，也确实要这样，不然什么时候才能住上别墅？我来劲儿了，问我爸打算买哪里的别墅，就在你读书的地方买，蔚蓝山郡，买个500平米的。我爸豪气冲云霄，我一怔，蔚蓝山郡，这不跟谢霞撞了？但蔚蓝山郡是这个城市最好的别墅区，我爸买那里的合情合理。听说那里均价5万多，你买500多平米的，不得2、3千万？我还是有点小家子气的，几千万也太多了，3个月就赚到了。闺女放心，爸现在穷的只剩钱了。我爸真是大气，挥手就要买几千万的大别墅。我虽然穷惯了，但有别墅住谁不乐意呢？这事就这么决定了。我们家买蔚蓝山郡的500平豪宅。翌日我妈就回来了，我们在校门口重逢。见面那一刻，我惊呆了。在我印象中，我妈是个朴素的村里人，虽然读过大学，但一直跟农田作伴。跟着我爸去挖煤的时候，也素面朝天。现在倒好，高跟鞋、蕾丝裙、小皮包。由于我不懂牌子，所以认不出我妈穿了哪些牌子货，但一看就与众不同，非常衬托气质。我穿一身旧衣服，跟我妈比起来差远了。玲玲，我妈乐呵呵的过来就抱我，我闻到她身上淡淡的香水味。妈，你成大明星了。我属实有点转不过弯来。我妈白我一眼，什么大明星？你妈哪有那么漂亮？我说漂亮极了，就跟大明星一样。我妈乐得咯咯笑，说都是我爸给折腾的，有钱后什么都折腾。还请了专业的化妆师、服装师，总之，我妈不想当贵妇都要当贵妇了。我听乐了，其实我妈颜值很高，又是那个年代的大学生，在村里老金贵了，只是被环境限制了而已。现在当贵妇名副其实。我们欢天喜地地聊了一会儿，上车去。我妈开来了一辆车，车前盖上有个小金人，整辆车非常优雅大气，看着都名贵。我问我妈这是啥车，她说是劳斯莱斯古斯特。我听说过劳斯莱斯，但没听说过古斯特。我就问多少钱，530万。我妈伸出5个手指，仿佛在说菜价一样。我瞠目结舌，500多万啊！上了车我愣了愣，因为司机是个1.87米背影帅气的小哥哥。这是司机小季，你爸专门给你请的司机，以后你住别墅了，上下学就由他接你，我们还会给你请几个保姆照顾你的。我妈介绍，小季回头欢迎我，眉目含笑，小姐好。我一看，龟龟，这也太帅了吧！那眉眼，那鼻梁，那喉结，比陆修齐还帅。小季是真的帅，看得我都上头了。我妈则随口道：“小季，去蔚蓝山郡吧。”好的，夫人。小季无比恭敬，服务态度极好。我们去了蔚蓝山郡，我看着那望不到边的小区，数着那些鳞次栉比的别墅，再瞅着人工湖里游弋的鱼儿，感叹有钱真好啊。由于买别墅是个麻烦活，我妈领着我逛了一圈，就让我去玩了，她自己去买。而所谓的玩，其实就是让小几领我去购物。我实在太朴素了，发型、着装这些都可以优化一下，要更符合大小街的气质，这我可太乐意了。谁不想当大小街呢？于是乎，我们去了太阳城购物广场。这广场虽然不如千达广场大，但胜在精品多，奢侈品店都是老店了，更专业。当然，我是不知道的，是小几告诉我的。他竟然已经把我们城市研究了一番了。停好车，他领着我去购物，我当起了甩手掌柜。小几说买啥就买啥，是啥就是啥，我就买吃的，同时欣赏一下小几的盛世美颜，舒服啊。结果窜稀了，吃的实在太杂了。我让小季帮我买包包，我去厕所，
解决了出来。我的笑容收了起来，因为遇见了谢霞，她跟10余个同学一起路过，她身边的竟然是陆修齐，我们学校的校草。我本想假装没看见，结果人群中的陈凡指着我：“快看，假鞋王！”陈凡真是嘴贱，依旧叫我假鞋王。众人看来表情微妙，陆修齐看我一眼，并没有什么多余的反应。谢霞则眼睛一眯，嘴角一弯，热情地过来拉我：“卓玲，你也来这里了？这一层是卖包包的，你来买包。”我甩开他的手：“跟你无关。”哎呀，之前都是误会了，不要往心里去。对了，你看陆修齐也在，他今天生日呢，我们拉他出来逛逛。我想买块手表送给他。谢霞笑盈盈地看向陆修齐，表情很爱慕。他又在故意炫耀了，炫耀他能请陆修齐出来玩，暗示他跟陆修齐可能有戏。陆修齐是出了名的高冷，当初艺术系的系花去男生宿舍楼下当众跟他告白，他愣是没有露脸。谢霞能把他请出来，确实会让人浮想联翩，但我可不在意。我又不喜欢陆修齐，当初英语演讲后是他主动跟我合影的，我是被动接受。那你们玩得开心呗。我耸耸肩，走人，我走人就是了。但谢霞非要拉着我：“卓玲，一个人逛多无聊啊，大家一起呗，待会去吃饭唱歌，晚上我送你回家。”我开了车来的，你开车？我有些意外。陈凡插话：“班长上年就拿了驾照了，他开奥迪给呢，就停在停车场，待会你去见识见识。对，太漂亮了，可惜我们人太多，坐不下，不然全都挤进去。有女生恭维，班长说了，车价121万，可比某人的10万牛逼多了吧？”他们全都开始笑了，很得意的样子。我也想笑，121万，呵呵。这时小季过来了，他英挺不凡，提着大包小包，一出场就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力。陆修齐都显得有点暗淡了，谢霞眼睛发光，不自觉地挽了一下头发。其余女生也纷纷盯着看，总算放过我了。我抬了一下手：“小季，这里，小姐帮你买了3个包，你轮着戴吧，都挺适合你的。”小季过来笑道：“小酒窝很醉人，我都看醉了，更别提其余人了。不过他们更多的是懵逼。”谢霞缓呀了一声，仿佛屁股被人捅了一刀一样。陆修齐很明显动了一下喉咙，紧紧地看着我。我不理他们，跟小季继续逛。我要当大小姐呢，卓玲，你牛逼呀，还会请演员了。谢霞见我走人，忽的有点失态了。我疑惑地看他，什么演员？他是谁？谢霞指了指小季，小季礼貌回应：“我是卓玲小姐的司机兼管家。”你们好。众人面面相觑。陈凡忽的爆笑：“操，搁这儿演霸总剧呢？卓玲，你以后是不是每天要从800平米的床上醒来呀？笑死我了！哈哈哈，太搞笑了。卓玲是想装逼想疯了。司机、管家，他们哪里会信？这实在太离谱了。”谢霞忍俊不禁，竟然朝我作揖：“大小姐，是小女子唐突了，还请小姐莫怪。”哈哈哈！谢霞他们笑傻了。陆修齐皱着眉，一言不发。谢霞就跟他说话：“修齐，你看见了吧？卓玲真的有点精神不正常，你别觉得她成绩好。我跟你说。”谢霞说悄悄话，一直揶揄地看我。我冷哼：“跟你们说话真费劲儿，拜拜了您。我可不想购物的心情被影响了。”带着小季走人。谢霞这次不拦我了，因为我在她眼中已经丢尽了颜面，是个精神不正常的女人。购物了3、4个小时，我可真是累了。跟小季提着一大包东西去停车场，该回家了。走到离我们车子不远的地方，我看见了谢霞那群人，他们就围在我的车旁边，满脸焦急。谢霞手足无措地擦汗：“怎么办？”我查了，这是劳斯莱斯啊，大几百万的，要不跑吧，反正也没人看见。陈凡出主意：“不要急，我们等车主回来商量赔偿的事就行了。”陆修齐发话还算冷静。我定睛一瞧，好家伙，我的古斯特右前盖竟然被撞翻了，
车轮都歪一边去了。而撞我车的是一辆奥迪，毫无疑问，谢霞的奥迪 A8把我的古斯特撞了。看两车的位置明显是停在一起的，但奥迪出来的时候方向打错了，还加了一脚油。谢霞，你的驾照是买的吧？我火气蹭蹭直冒，老娘的车呀！我真是火大，本来就被谢霞搞得心情不太好，出来一瞅车还被他撞了。众人看向我，谢霞恼羞成怒地骂我：“关你什么事？你嚷嚷什么？不关我事！”我呵呵冷笑，大步过去喝道：“谢霞，准备好赔钱吧，把你奥迪卖了都赔不起。我妈的古斯特500多万，现在车损这么严重，维修恐怕要100万起步了。”谢霞急怒：“那也跟你没关系，你以为我赔不起吗？你这个落井下石的贱人！”就是卓玲，你叫嚷什么？幸灾乐祸的嘴脸真丑陋。陈凡一行人都对我不满，我叫嚷什么？这劳斯莱斯就是我的，我不能叫嚷一下？我对回去，早就看他们不顺眼了。一群人都愣住了，谢霞看看车，又看看我，竟然笑出声。卓玲，被你这么一逗，我都不紧张了。谢谢啊，陈凡也笑了。这特么古斯特，起码500万。你恐怕连古斯特都没听说过吧？哈哈，竟然说是你！滴滴，我摁了钥匙，车损严重的古斯特依旧响了2声，门能打开了。我绕到右边去拉开门，瞅着里面啧啧道：“真是离谱，座椅都撞扁了，好好想想怎么赔吧。”陈凡的笑声僵住了，谢霞也僵住了，整一个见鬼的模样。一群人呆滞地看着我。连陆修齐都一脸惊愕，小季过来查看了2眼，皱眉道：“小姐，先报警吧。划分了责任后，我会让保险公司定损的。这些流程我不太懂。”我就点头：“好，你处理吧。记住了，维修用的钱全得谢霞出。”谢霞一激灵，终于回过神来，破声道：“卓玲你，这你的车怎么可能？”其余人也有了反应。个个脸色青白，面面相觑，难以接受。陆修齐当起了话事人，他迟疑道：“卓玲，不用报警吧？我们让双方大人来处理就好了。”那不成，谢霞阴险得很，就因为你当初跟我合影了一次，他就耿耿于怀，一直针对我。这种人肯定胡搅蛮缠的，必须报警以防万一。其实报不报警无所谓，毕竟警察又不会抓走谢霞。但我就要恶心他。卓玲，我哪里针对你了？你真是个白眼狼！谢霞气急败坏，汗都流下来了。我抱着手一笑，急了，害怕将自己阴毒的真面目暴露在陆修齐面前是吧？谢霞被我对得哑口无言，她现在完全慌了，而且心里有鬼，哪里说得过我？她快速看了一眼沉思的陆修齐，赶紧掏出手机打电话。我让我爸过来处理，你要报警就报警呗，我又没有杀人放火。谢霞要找外援了，她没法处理。一众人都觉得找爹好，有个爹来了就安心多了。我无所谓，只是小季呀，你留在这里处理这件事吧，我去找我妈。对了，谢霞该赔的1分钱都不能少，我的古斯特一定要维修到原厂出货的样子，我毫不留情。谢霞必须大出血。谢霞嘴唇发抖，脸色发白，她肯定知道这次要赔惨了，但她没有任何办法，只能咬着牙等待赔偿，整张脸跟抹了酱的大葱似的。其余人也好不到哪里去，跟吃了鲱鱼罐头似的。我微微一笑，舒服喽，走人，麻烦的事交给小季去处理就行了。我回蔚蓝山郡找到了我妈。他正在销售经理的带领下游览一栋别墅。我之所以用游览这个词，是因为那别墅实在太大了，足足600多平米，前后花园有假山、小桥、金鱼池，此外还能种地养花。别墅内部一共5层，上3层下2层，跟个堡垒似的，看得我眼热。我哪里见过这么豪华的别墅啊？我妈见我喜欢，乐呵呵一笑。看来玲玲喜欢这栋，那就这栋了，今天定下来。早点装修，我觉得不用装修也很漂亮了，但重新装修一下肯定更漂亮。当天
别墅定下来了，650平，1平5.3万，总价3445万。这数字说出来都让我心惊肉跳的，太贵了。我妈眼睛都不眨，直接走全款，还说是小钱而已，也就6-7辆古斯特。我妈已经知道古斯特被撞了，小季跟她说了，不过她完全不在乎，仿佛对钱没概念了。这就是亿万富翁吗？而我是亿万富翁的女儿，嘻嘻，买了别墅，坐等装修就行了。翌日，我回学校去，将那些奢侈品放在公寓，然后买点水果，跑去医院探望白老师的儿子。白老师情绪稳定多了，见我来了，感动万分。我不说矫情话，这次来办2件事。第一件事是让白老师帮我上报撤销贫困生的补助金，这点钱该留给更需要的人。第二件事是帮白老师的儿子垫付医疗费，毕竟10万块只是杯水车薪，我要给更多的钱，让白老师后顾无忧。他又哭了起来，看得我都心疼了。一番安慰过后，我回学校去了。来到班上，气氛古怪，全班同学的目光都看了过来，我成了焦点。毫无疑问，我拥有1辆古斯特的消息已经不胫而走了。我扫了一眼谢霞，她微微垂头，正假装不在意地看书，仿佛对昨天的事毫不上心。陈凡等人多少有点尴尬，刻意不看我。我暗哼一声，终于消停了。结果才这么一想，谢霞的手机响了，铃声吸引了大家的注意力。谢霞接听，喜笑颜开：“爸，你给我找保姆了？2个？哦，下个月我住进了别墅，他们照顾我生活起居是吧？”这话一出，同学们都惊奇羡慕，人人来了劲儿。陈凡第一个恭维：“我去，2个保姆啊，太爽了！不知道漂不漂亮呢？”谢霞嘴角一翘，继续问他爸：“爸，咱们不是还要赔钱吗？急着找保姆干嘛？”“哦，赔钱的事不用我操心啊，一点小钱而已。”我听得想笑，这谢霞装逼的样子太稚嫩了，她无非就是想挽回颜面罢了。挂了电话，谢霞挽挽头发吐槽：“我爸也太急了，总是怕我过得不好，保姆都提前找好了，真是好爸爸呀！哎，我要是回家还得喂猪呢。班长家太有钱了吧？不知道年入多少呢？”有女生很好奇，大伙又盯着谢霞了。谢霞也不隐瞒，开怀道：“上年应该赚了500-600万吧，今年大赚了一笔，可能有1000万。”卧槽！全员震惊了，年入1000万呢，这数目在哪个地方都是巨款了。谢霞这逼装的盆满钵满，家庭年收入1000万，实在惊人。我也觉得很厉害，不过想想我爸1个月就能搞上1000万，谢霞的家底就不算什么了，我自然不往心里去。但谢霞挽回了颓势，就又盯上我了。她故作惊叹道：“我家不算什么啦，一年也就只能买2辆古斯特，不像卓玲，随随便便就拉出1辆古斯特。”他提到古斯特，气氛就变得不太对了，一道道目光又聚集在了我身上。我无语，又来，你丫非得找回场子是吧？对了，卓玲，你家有几个保姆？肯定不少吧？谢霞继续找茬，我感觉她有意试探我的底细，毕竟我突然暴富太让人摸不着头脑了。没保姆，我随口道，确实是没保姆。谢霞眼角一挑，接着就坐下了，竟然不继续找茬了。我寻思她转性了，怎么找茬找一半就哑火了？放学后我回公寓去，走到半路上被人在群里艾特：“卓玲，听说你找了个暴发户男友，古斯特是暴发户的吧？跟着暴发户买奢侈品好棒棒哦。”我一看是一个跟我不熟的同学艾特我，他一艾特，其余人纷纷露头讨论。我就觉得奇怪，卓玲一个贫困生怎么突然能买 AJ 了，还跑去买奢侈品，还开古斯特？家里连保姆都没有，竟然有司机开古斯特。现在的暴发户口味这么重吗？喜欢找村姑玩？不用怀疑，肯定又是谢霞在搞事。所谓的暴发户男友完全是凭空捏造，目的就是将我打造成一个拜金女。他让人开个头，同学们就会出言不逊了。我真是有点反胃了，
这帮弱智啊！正要大骂一番，谢霞突然露面，发了语音：大家不要瞎说，我认识不少有钱人，家里都不请保姆的，不习惯吗？至于那个司机，可能是卓玲的好朋友吧。谢霞又帮我说话了，虚伪的可以。陈凡搭腔：我们就当卓玲家突然有钱了，可能老家拆迁了呗。这种暴发户很多了，他本身就是暴发户嘛。好家伙，我不是找了暴发户男友，就是自己成暴发户了。陈凡继续说：不过暴发户一口气买500万的车子也是少见，属实是脑子不好。哈哈哈！整个群里充满了快活的空气，我真被恶心到了。这帮人就见不得我一丁点好，又有谢霞和陈凡带节奏，我已然成了公敌。以你们的智商，我很难跟你们解释清楚。我发了个信息，不忘加个微笑的表情。同学们不爽了，纷纷指责我，还有人教育我该怎么做人啥的。谢霞又蹦了出来：好了好了，不要吵了，什么暴发户男友，拆迁都是没有证据的事，大家不要乱说。我家别墅很快就装修好了，我请全班同学去庆贺，大家都要来。谢霞舒服了，就开始转移话题，不忘邀请我，卓玲也要来哦，开你的古斯特来吧，让大伙都见识见识。对，开古斯特来呗，不知道暴发户的钱用完了没有？还有钱加油吗？一群人都想见识见识古斯特，我感觉看他们一个字都眼脏，索性闭群了，滚一边去吧。我去找我妈，我妈在蔚蓝山郡，正跟工人们安排事情。我家别墅太大了，得事无巨细的安排好。工人也是大牌装修公司的专业人员，经验老道。我看了一会儿，看不懂，不过现场没有尘土飞扬的那种浑浊感，毕竟主体构架已经完善了，别墅不是毛坯。00，这2天我得把事情全部安排好，之后就由管家小季负责后续的事，你有事找他。我妈过来跟我说话，我一怔：妈，你要走了？是啊，得回去帮你爸，总不能一直待到过年吧。我妈笑了笑，又掏出手机给我看。我一看，上面是一些漂亮小姐姐的照片和简历，我有点糊涂。妈，这是什么？都是保姆，你选几个吧，以后跟你一起住，照顾你生活起居。我恍然大悟，不由得乐了。谢霞才用保姆装了逼呢，我就能选保姆了？我仔细瞅瞅，越看越懵，不是因为这些小姐姐太年轻、太好看了，而是因为她们学历太高了。985，不用说了，就连全国知名大学的毕业生都有几个。妈，他们真是当保姆的。你看这个，上京音乐学院硕士，太离谱了吧？我傻眼。我妈轻笑：这有什么离谱的？我在北方认识的富豪家里，哪个没有高学历的保姆带小孩的？再说了，这些保姆可不是单纯的洗衣做饭的，他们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可以教你弹钢琴、跳舞、画画，这些爸妈都会给你安排上。你看看，喜欢哪样就学哪样。我妈一番解释，更让我惊讶了。这就是富家小姐的生活吗？名牌大学的硕士来传道授业，顺便洗衣做饭，他们工资多少？我好奇地询问。不多，1个月5万起步。妈耶！我惊讶又期待，果断选了5个保姆，都是名牌大学的硕士生。我啥都想学学，作为一个农村娃，我的人生除了读书就是干活，哪里接触过什么琴棋书画？现在有机会了，不心动是不可能的。咱要好好当个富家千金。我妈跟保姆公司那边联络了一下，之后选定了那5人，说是让我找个时间面试一下他们。面试？去哪里面试？我可没当过面试官。都行啊，就让他们来别墅这边吧，提前看看以后工作的地方也好。我妈提议，我说行，有空了我就叫他们过来。结果我犯懒，一直拖着，拖了半个月，没办法，我实在不想出门了。这半个月，我在公寓安装了顶级的电脑配置，搞了个小电竞房，沉迷于游戏呢。每天除了上学就是打游戏，爽爽的过足了瘾。等爽过头了，我才想起面试。我先给小季打了个电话，问他有没有时间跟我去面试。小姐，我目前在北京哦，
明天才能回去。不过你放心，别墅那边的事情我都安排妥当了，你想做什么就做。我有点疑惑，你跑去北京干啥？古斯特送到北京维修，明天终于可以修好了。我来办点手续。小几回答，我这才想起古斯特，不由得苦笑，真是打游戏打懵了。不多说，我通知那5个保姆，让他们去蔚蓝山郡别墅小凉亭等我就行了。我自己再洗漱一番，穿得美美哒，出发。由于没有专车了，加上蔚蓝山郡离得不远，我个人也习惯骑小电车，所以我就在校门口扫了一辆小电车，骑着去蔚蓝山郡。骑到门口，一辆保时捷714对了过来，还朝我摁喇叭。他后面还跟着几辆小汽车和一辆大巴车，阵势大得很。我皱眉看着，啥情况？保时捷车门打开，光鲜亮丽的谢霞含笑而出，朝我招手：“卓玲，我就说你跑哪里去了，原来自己来了。哈哈，你的古斯特呢？修了这么久还没修好吗？”陈凡从第2辆汽车上下来，其余汽车和的大巴车也开门，同学们陆续下来，惊奇地看我。有人怪声怪气地道：“哇，不是吧？买得起古斯特的土豪骑电动车？我严重怀疑车不是他的，不知道他之前装什么，笑死我了！电动车，我彻底沦为了笑柄，心想真是晦气。今天多好的日子，竟然碰上谢霞生日了。他邀请我好几次的，路过而已，你们自己玩吧。”我扭头就走，自己进小区去，理这帮智障干啥？谢霞却快步上来拉我：“哎呀，来都来了，怄什么气嘛？我这次准备了烤肉大餐，还有7层蛋糕，吃了再走吗？”卓玲，你不会是觉得丢脸吧？没有脸留下了。陈凡讥笑不已，同学们都过来了，很多人在笑。大伙都有意无意地嘲笑我呢。我哼了一声：“好啊，不吃白不吃嘛。5个保姆到了会告诉我，我吃饱喝足等着他们得了。”行，我正好饿了。谢霞，你赶紧烤肉给我吃。我不客气，把谢霞当保姆使唤。同学们不爽，但谢霞笑眯眯道：“能为大小姐烤肉是奴家的荣幸。大小姐今天从800平米的床上爬起来，肯定累了。待会坐着等奴家伺候就行了。”哈哈哈！众人爆笑，气氛推向了高潮。我心里啧啧2声，笑吧，待会有你们哭的。很快，一群人进了谢霞的别墅，也就180平米，院子很小，停一辆车就塞不下了。不过，毕竟是蔚蓝山郡的别墅，整体看起来非常雅观，装修也是奢华至极，看得大伙连连赞叹。谢霞的2个保姆恭候多时，穿着整齐的服装，脸上带笑，领着大家进去。大伙都看保姆，那2个保姆最多30多岁，小有姿色，身材也好，在保姆市场上肯定很火热。陈凡就问班长：“你家保姆1个月多少工资？”“18000。”谢霞回应。“卧槽，18000！”大伙惊了。陈凡不敢置信：“不至于吧？北京的住家保姆平均工资也才5、6千呢，贵的也就9000、1万吧？你的18000，这工资有点虚高。”谢霞轻笑：“他们可不是一般的保姆，有护士证、瑜伽证，对于日常救护、身材管理方面都很精通。我特别喜欢健身，以后在家练瑜伽了，不用往外跑了。”众人听得了然，也更加惊叹了。这才是大小姐呀！陈凡拍手，不忘揶揄地看我，谢霞也看我，一副岁月静好，我是绿茶婊的模样。我可没有心思搭理他们。我饿了，保姆开始烤肉了，我让大伙帮帮忙，不然这么多人等吃的，保姆哪里烤得过来？一群人就去帮忙，酒水零食也摆了出来，在院子里、大厅里嗨起来。我吃了很多东西，第1串烤肉就被我抢了过来，还别说，真好吃。有人呵斥我：“卓玲，你饿死鬼投胎呀！今天是班长生日，保姆烤给他吃的，你不会等啥？这么讲究的吗？”我嗤笑：“谢霞莞尔，没事没事，大家都可以吃嘛。卓玲，你吃多点呢，
这种烤肉都是进口的牛羊肉，平常吃不到的。呵呵，看把你能的！当然，我不会客气，好吃的东西就多吃点。等吃的差不多了，电话响起，那5个保姆到了，我拍拍手就走。谢霞叫住我：“卓玲，还没吃蛋糕呢，你这就要走了？”哈哈，他一直被大伙嘲笑，能坚持到现在也是脸皮厚了。陈凡洋洋得意，觉得我是落荒而逃呢。不吃了，有事，我继续走人。什么事啊？要不要我开车送你？谢霞继续笑，用不着，就在小区里。我的保姆是去我家别墅等我的。众人诧异了。谢霞晚发，小区里办事。卓玲，你买房啊？差不多。我耸耸肩，众人又笑了。陈凡一吆喝，大伙听见了吗？卓玲要去买蔚蓝山郡5万3一平的别墅，我们快跟上见见世面。陈凡是真的恶心，但大伙都兴奋了。他们当然不是想看我买房，他们是想看我丢脸。随便，我卖不出去。谢霞笑出声，第一个跟着我，其余人全都跟上了。他们都想看我出丑，准确来说是要逼我出丑，寸步不离，紧逼着。如果我没有买房，那就笑死人了。我心里呵呵，跟上吧，跟紧点。我家别墅是楼王，在人工湖的另一边，所以要绕过去。一路上都有人讽刺，售楼部不会在湖对面吧？卓玲绕什么呢？哈哈，笑死我了，他拖延时间呢。谢霞听得很愉悦，一边看风景一边笑。终于到了我家别墅了，600平米的大别墅，坐落在人工湖的正北方，附近郁郁葱葱，道路掩藏在翠绿之中，太美了。大伙第一眼就锁定了我家别墅，忍不住惊叹：卧槽，那一栋好气派，这么大，跟庄园似的，这得多少钱啊？就算也是5万3一平，总价也至少3、4千万吧。同学们议论纷纷，暂时忘了我了。谢霞都掏出手机来拍照了，显然很中意这一栋。我继续往前走，看见院子门开着，别墅里传来一些装修的声音。我笑了笑，进门去。卓玲，你傻了？谁让你进去的？陈凡骂我。一个女生也忙呵斥，住这里的肯定是大老板，你随便进去，人家不收拾你。谢霞倒是不拦我，她忍俊不禁。我懂了，卓玲是要来买这一栋。一阵哄笑，我回头勾勾手指，对，就是这一栋，已经买了，你们随便看看吧。啊！人人懵逼，接着继续爆笑。我不理睬，走过宽敞的院子，绕过假山，到了一方小凉亭前。这个小凉亭古色古香，可以在这里赏花、赏月、喝茶、饮酒。那5个保姆就在这里等我，一个个正好奇地打量四周呢。见我来了，他们全都站了起来，略显紧张地看着我。其实他们也就比我大几岁吧，放在社会上都是精英人才，但到了这里难免紧张了。坐，我是卓玲，欢迎你们。我很友好，他们纷纷问好，依旧有点紧张。我不太懂面试，挠挠头道：要不先看看别墅的环境？我见你们刚才四处打量呢。他们没有意见，对别墅很好奇，我们就一起走动观看。同时他们自我介绍起来，大家渐渐熟悉，气氛放松了。正巧走到院门口了，谢霞他们没有离开，正议论纷纷，嘲笑我傻逼。见到我领着5个美女大姐姐出现，他们有点发呆，面面相觑。陈凡忙出声：姐姐们，你们是这里的房主吗？我们只是路过的。那个卓玲自己闯进去的，跟我们无关啊。对，她自己闯进去的，要报警就抓她一个人。大伙都嚷嚷。谢霞有点兴奋，道：卓玲是不是进去偷你们东西了？快报警吧！我抱着手，无语了。保姆们相互对视，一头雾水。上京音乐学院的硕士生开口：我们不是房主，我们是来应聘保姆的，卓玲小姐才是房主。什么？谢霞浑身一激灵，仿佛活吞了一块猪肝似的，腥得头皮发麻。全员更是哑巴了。陈凡眨眨眼，要放的屁都憋回去了。我们确实是来应聘保姆的，
你们是小姐的同学。另一个硕士询问，众人你看我，我看你，都觉得离谱。谢霞失态道：不可能，你们演什么戏？你们到底是谁？我们应聘保姆啊。5个美女一头雾水，绝对不可能。你们这么年轻貌美，当什么保姆？谢霞继续质问，声音都加大了。音乐硕士有点生气了，蹙眉道：我学音乐的，小姐想学钢琴，我可以教她，为什么不能当保姆？我是绘画专业的，也可以教小姐。另一个美女解释，众人越听越懵。谢霞用力摇头，胡扯，电视剧都不敢这么演。你们既然那么厉害，用得着当保姆吗？随便什么工作都能赚钱，就是那么厉害，怎么会来当保姆？傻子都不信。音乐硕士听得更加不悦。夫人给我的工资是5万起步，实习期过后再涨1万，而我原本的工作是在培训班当音乐老师，1个月才3万5，我为什么不来这里当保姆呢？我们一边存钱一边考公，谁会跟钱过不去？另一个美女也解释，谢霞一帮人目瞪口呆，他们显然抓住了关键词，5万起步，实习期过了1个月6万，现场一片死寂。谢霞脸色蜡黄，盯着别墅看，又盯着保姆看，最后盯着我看。她显然意识到了什么，跟我比起来，她的奥迪、千万别墅、瑜伽保姆屁都不是。陈凡无比尴尬，不自觉地往后挪了挪，视线也看向了别处。每个同学都傻杵着，不说话不走人，妥妥的猪脑过载了。我手一挥，还不滚蛋！我家可没有烤肉吃，不欢迎你们呢。有人回过神来，灰溜溜的走人，一群人全都跑路。陈凡走得飞快，最后就剩谢霞杵着了。他又一次盯着别墅，再盯着我，然后回头看看离开的人群，最后哆嗦着嘴唇，狼狈地离开了。我继续面试保姆，5个我都很满意，全部要了。可惜别墅还不能住，不然马上就可以学习琴棋书画了。第2天，小季开着古斯特回来了，送我去学校。我到班上一看，谢霞的位置是空的，其余同学倒是都在，而且热议不断，完全没有昨天死沉沉的气氛了。我正诧异，就听一个女生道：班长真退学了？不会吧，是真的，心理承受能力也太差了，卓玲也没把他怎么样啊。议论中，同学们都发现我已经来了。一阵短暂的寂静过后，陈凡笑着跑过来，递给我一个鞋盒子。卓玲，送你1双鞋，这也是黑脚趾，我花高价从朋友手里收的，你看看喜不喜欢？我疑惑地看着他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哎呀，交个朋友嘛，凡是穿 AJ 的都是我朋友，哈哈。陈凡故作爽朗，实际上有点谄媚，掩藏不住的。我懂他心里了，他这是巴结我，或许还怕我报复他。我一把接过，随口道：挺上道啊。我问你，谢霞真退学了？退了，她昨天精神都不对了，回去后喝了很多酒，等大伙走后又打电话找来了陆修齐，跟他告白。我当时还没走，才蹲了坑出来，就看见谢霞抱着陆修齐告白。陆修齐推开了他，说对他并没有想法。这话引得众人哗然，难怪他退学，自己针对卓玲反被羞辱，告白又被拒绝，啧啧，有人幸灾乐祸了，仿佛他们跟谢霞不是一伙的一样，真是墙头草。对了，我还听见陆修齐说喜欢你，陈凡补充道，再次引发了哗然。我皱眉，啥玩意儿？真的，谢霞不肯让陆修齐走，而且说陆修齐肯定喜欢他。陆修齐被说烦了，说喜欢的人是卓玲，让谢霞死心。陈凡很确定，天作之合呀。一群人恭维，火热地看我，我纯无语了，什么东西呀这是？正巧微信响了，我一看是陆修齐给我发来了消息，卓玲同学，中午方便一起吃饭吗？陆修齐早就加我了，当时英语演讲后一起合影，他主动加我的，但这还是第1次聊天。我翻了个白眼，这男人真是离谱，喜欢我不说，见我被谢霞对也不帮我，现在邀约我了。对不起，姐就是女王，单身放光芒，有什么事直接说。我回他，
他半晌回复：“那没事了。”好，江湖路远，从此不见，拜拜了您。第一个故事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接下来的故事更精彩。贺氏走失12年的真千金贺念念回来了，恨透了我这个占据了她富贵命的假千金。她打我，骂我，背着养父母将我骗出去，只为划花了我的脸，再把我推进山崖下等死。我不恨她，我甚至还谢谢她。后来贺念念被活生生的被摁进棺材里，整张脸都烂透了，哭着向我求救。我微笑着让人钉死了棺材盖，一如她之前对我做的那样。我一直知道自己不是贺家的孩子，被从福利院领养的时候，我已经5岁了，记得很多事情了。贺太太的独生女走失之后，他思女成疾，贺先生为了帮妻子走出悲痛，这才领养了我，作为替身。我加入贺家，一晃就是12年过去了。贺太太脆弱敏感，失去了独女后，让她患上了很严重的精神疾病。发病的时候，会完全将我当作她的女儿，抱着我不停地叫着念念。我稍微离开她的视野，都会让她发疯。但贺太太不发病的时候，又是忧郁清贵的，待我态度疏离。除了我刻意模仿的行为、声调、性格以外，我跟贺念念其实长得根本不像。来到贺家很长时间，我都不明白为什么贺先生会从那么多人选里挑中了我，只能猜测，可能是因为我早慧吧，也多亏我足够聪明，所以才能在这个家活到现在。但是在我还有1个月满18岁的时候，贺念念突然找回来了。我第一眼看到贺念念，就知道她肯定是贺家夫妻的亲生女儿，任何人都绝对会这样想的。无她，贺念念跟贺太太简直像是一模子唾出来的。贺念念扑到贺太太的怀里，叫她妈妈。贺太太完全被这个惊喜冲傻了，她一向从容的脸上满是空白，很久很久，才小心翼翼地把手放在了贺念念的背上，慎重地将她抱着了。这一刻，我知道贺念念赢了。贺念念说自己走失的这么多年，吃了很多苦。她说自幼生活的农村很穷，她的养父是个酒鬼，喝了酒就会打她。贺念念正大光明的卖惨，可贺太太就吃这套，紧紧地拉着贺念念的手不肯放开。母女情深，这很好，哪怕他们会时不时的用复杂的目光看向我。我在贺家享受优渥生活的时候，贺太太的宝贝亲生女儿贺念念正在不知道什么地方吃苦。贺念念嫉妒我，贺太太心中的天秤也倾斜了。我很识趣地站起身，妈妈，我去看看爸爸是不是回来了，他一定也很想尽快看到念念。贺太太含糊地点点头，贺念念就没那么友好了，生硬地开口：我的爸爸妈妈，你叫的倒是亲热，我被拐走的这么多年，还得多谢你代替我照顾我爸爸妈妈了。贺念念把我的咬得很重，像只宣示主权的小狗。贺太太皱了下眉头，目光落在贺念念那张跟自己相似的容貌上，眉头又舒展开了，复杂地看了我一眼，什么都没说。我走出压抑的别墅，在空无一人的院子里，嘴角缓缓地勾起，脸上止不住地浮起笑容。贺念念回家太顺利了。可随即我隐晦地瞥了眼远处的摄像头，又硬生生压下了嘴角。贺家有钱，圈了一大片山林，造了这座房子，方圆几公里就这独一家，气派得很。远远地听到发动机声，是上班的贺先生。得到消息赶回来了，我连忙收拾好自己的表情。贺先生比贺太太更精明，我不能在他面前露出任何破绽来。车停在了门口，贺先生下车一眼看到我，他的眉头皱得很深，看我的眼神像一条黏腻的鼻涕虫。我努力让自己不要露出恶心的神色来。贺先生嘴巴动了动，好在没跟我说什么，就匆匆进去屋里了。我在院子里晃荡了一整个下午，从一开始心惊胆战，到终于放下心来。我心情真的很好，还摆弄起了我的花。建在山里的别墅就这点好，够大，还没邻居打扰。到晚饭时候，我才不得不回到别墅，坐在了贺家3人2的面前。贺念念已经换过了衣服，
还重新打扮过，坐在了贺家夫妻中间，洋洋得意地看着我。我留意到她穿的是我衣柜里没拆牌的新裙子，也只是笑笑。我跟贺念念长得不像，我的穿衣风格也并不适合她，高奢衣服让她穿得不伦不类，反而没有了初见时候跟贺太太惊艳的相似。但是贺念念显然不这么认为，见我没反应，还挑衅地问：“你叫贺心是吗？心心念念，看来妈妈爸爸一直没有忘了我，找了个替身都取了这个名字。啊，对了，贺心，我看你衣柜里好多衣服没穿过，你不介意我拿2件穿吧？反正都是我爸爸妈妈买给你的，不是吗？”贺太太垂着眼吃饭，没作声。在我和贺念念之间，她选了跟自己更相像的贺念念，倒是贺先生皱着眉头，哪有让你穿贺心旧衣服的道理？明天让佣人给你买些新的来，谢谢爸爸。贺念念眼睛闪过贪婪，毫不掩饰心里的高兴。贺先生抿嘴，下巴拉出了一条线，看了眼妻子，可贺太太正忙着给贺念念夹菜，于是只有我留意到贺先生的不满。贺先生对贺念念的身份还存疑，贺念念是自己找过来的，靠着他那张脸，直接闯进了贺家别墅里，没人敢拦。他回来的太突兀了，谁也不知道他从哪里得知自己的身世，又是怎么找过来的。贺太太完全被惊喜冲昏头脑。可贺先生是个非常厉害的商人，他很冷静，只是容貌相似，显然并不足以完全打动他。依着贺家的人脉跟财力，这么多年都没能找到的女儿，还能自己跑回来，这情况实在太奇怪了。贺念念以为自己今后就可以过上真千金的日子，实则她还有着最重要的亲子鉴定那关没过呢。我都替她担心，可惜贺念念这时候完全没意识到自己的危机，反而把我当假想敌。她对我的敌意已经到了恨不得让我立即滚蛋的程度。晚上他指明要住我的卧室，其实2楼跟3楼能有多远的差距？但贺念念要的显然只是女儿这个主权，她要全方位地向贺家宣告，她这个亲生女儿回来了，我这个替身赝品该退出了。我巴不得如此，甚至主动表示：“妈妈，我住2楼也好，让念念多陪陪你。”我的大度乖顺让贺太太很满意，冲我露出了笑容。贺念念撇撇嘴，小声嘀咕了一句什么，我没听清。住宿就这么定了下来。我乖乖抱着被子去2楼客卧，在楼梯的时候，看到了对面主卧贺先生正站在了屋角的阴影里。我冲贺先生点点头，爸爸晚安。半天没等到贺先生的回应，我也就没多管，下楼去了。许久没人住过的客卧，有股子霉味。我躺在冷清的床上，还能听见楼上传来的笑语，有点吵。不过那本来就该贺念念的，不是我的。贺念念的归来，就像是第2只靴子终于落了的，我前所未有的平静。在陌生的新卧室睡得无比踏实，直到第2天，我不用睁开眼就知道有人又在我床边看着我，我的心直直地沉下去。为什么还是我？明明贺念念回来了呀！可我毫无办法，只能如过往那样，继续闭着眼睛装睡。黏腻的舌头掠过我的脸颊，我忍着恶心，没有让我心跳呼吸出现半分差池。12年太久了，无论当初多么惊恐，多么慌乱，长久的练习下来，也足够我变得无动于衷了。等我下楼，贺先生已经去上班了，只有贺太太跟贺念念坐在餐厅里，有说有笑地吃着早餐。发现我之后，贺念念立即把矛头转向了我，真羡慕贺心，你每天都能睡到这么晚。贺念念装模作样的叹口气。我在之前养父家里，早晨6点不到就得起床烧水做饭，天亮之后还得下地做农活。他一说这些，贺太太就心疼得受不了，紧紧地捏着贺念念的手，仿佛稍微松手，她就会从指缝里溜走似的。我垂了眼，如果有的选择，我宁可过贺念念之前的日子，而不是在这个贺家。我早晨习惯只吃一点点小米粥，别的我也吃不下。放下碗的时候，贺念念又故作惊诧地问：“贺心，你怎么吃的这么少？”我还没张嘴，
他又问：“不会是因为看到我回来了，心情不好吧？”我似笑非笑地看着他，追到我房间的那东西，让我心情很不好。贺念念回来，简直一点用都没有，只会无时无刻地找我的麻烦。我能明白他对我嫉恨的心理，可是他这样一而再的，实在显得太蠢了。蠢人在这个家是活不了太久的。我勾起了嘴角，第一次没有避让地看着他。我只是在想，你真的是爸爸妈妈的贺念念吗？贺念念脸色变了变，明显气弱了几分，可还强撑着说：“我当然是啊。”我笑笑，没接他的话，转头同贺太太说：“妈妈，我下午又要出差了，还是去明市。”贺太太皱眉：“怎么又去？不是上个月才去过吗？”对面发出了巨大的动静，是贺念念不小心把勺子掉碗里。我跟贺太太一起看过去，贺太太眼尖地发现贺念念的手被汤汁烫到了，连忙紧张地拉她去冲冷水。“你这孩子怎么这么不小心？”贺太太明着抱怨，实则全是心疼。贺念念明显有些神思不定，勉强地应付。我笨手笨脚的，没拿住勺子。我勾勾嘴角，那就最好拿稳些。贺念念这次出离的一句话都没再说。贺太太皱眉看我，她不是蠢人，感觉到了我们之间的不寻常。我的礼仪与金贵是她教的，我也如愿变成了她所希望的喜怒不形于色的人。从我脸上看不出什么，贺太太的目光便落在了贺念念脸上。从小没有经过专门的训练，又不擅长掩盖情绪，贺念念的不安几乎写在了脸上。可是贺太太沉吟了片刻，全装作看不到，没有再追问，还是如慈母般用温柔亲昵的语气转移了话题，给予贺念念最大的安全感。但是等安慰了贺念念，又找借口支开她。贺太太继续了刚才的问题：“刚还没来得及听你的回答，你怎么又要出去出差？是去哪里？”“明市。”我点头：“是的，我跟进的这个产品试验地就是明市，所以最近要频繁去出差。”赶在贺太太说出反驳意见之前，我又开口：“这次就是去开个发布会，中午的飞机，晚上之前就能回来。”贺太太咽下了道口的话：“平安一路，祝你顺顺利利的。”我衷心地谢过了贺太太的祝福，一定会顺顺利利的。我离开贺家前，似有所感，仰头看向了3楼的阳台，一袭红色的衣角，飞速地离开了窗边。这个家里，红色是忌色。贺太太与我日常都是色调单一的黑白灰，只有贺念念走失前留下的照片，她穿的几乎都是各种款式的大红色衣服，喜庆的像个小福娃。可我真讨厌红色，我甩掉脑海里乱七八糟的念头，是时候去问问她了，关于贺念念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到了明市，我直奔了一间纸扎店，拨开了众多栩栩如生的纸扎。我熟门熟路地进了里间，老板穿着厚重臃肿的棉衣，背对着我。我敲了敲门框，对方才动了，只是他很不高兴，为什么非要冒险见面？我说：“确认你之前的保证没变。”老板压根没有回头，只是冷笑：“当然，我拿你的钱为你办事，倒是你真的舍得吗？”我反问：“有什么舍不得的？他们留我是什么目的？你我都心知肚明。”老板语气里带了笑意：“你能这么想就最好了，我还担心你临阵反悔。我都到这一步了，哪里还有反悔的余地？”我问：“关于那个东西，为什么还缠着我？”贺念念回来了，不该去缠他吗？老板摇头：“你当那还是个活人吗？那这玩意只靠驱使者来行动，又不是靠血缘，不然你以为你还能活到现在？”我皱眉：“那贺念念这步棋还有必要走下去吗？”大概猜到了我心中所想，对方再次保证：“放心，我既然答应你了，一定会帮你解决那个东西。”我立即无比谦卑地低下头：“那就麻烦大师了。”从纸扎店出来，我心中的大石头落地，算了算时间，赶返程飞机有点赶，索性就没去发布会，而是绕路去了明市附近的一个小村子。我来明市只是一个借口，贺家夫妻应该都心知肚明，一个大活人到了家里，以贺先生的谨慎，怎么可能不去调查？贺念念他呀，
之前就是住在明市的。他哪里是什么走失回来的贺家千金，根本就是我找来的一个赝品。是我来明市出差，偶然发现了他，见他跟照片里的贺念念有几分相似，又带他去照着贺太太整过容，才弄出了现在的这张脸。我这人习惯做好几手准备，大师是一条路，贺念念也是一条。原想着贺念念回来了，那个东西就会改缠着贺念念。可大师的意思是，那东西缠着谁，全看驱使者的意思。加上这个贺念念实在太蠢了，才进了贺家，就被富贵迷花了眼，竟然想要反抗我。他的愚蠢还会暴露我，害死我。一个废掉的棋子是没必要存在的，不在了。我吃了一惊，他是离开了吗？他搬去哪里了？死了呀！那个死酒鬼二流子早就该死了。骂骂咧咧的村间阿婆提起了村里的刘成，就一肚子话要骂。刘成是个懒汉，也没啥正经工作，一天到晚就知道喝酒打闺女。5年前他老婆跑了，他带着闺女离开村子，去追过一段时间，老婆没追回来，闺女还伤到脸，顶着疤过了大半年才好。之后就跟他闺女一起生活，他的闺女就是我找来的贺念念。我都不用做别的，只要把刘成带回贺家，贺念念就该滚蛋了。没想到刘成竟然在这个关头死了，我可不相信有这样巧合。花了点钱，稍微打听一下，就捕捉到我想要的蛛丝马迹。有钱真的很好，能神不知鬼不觉地做很多事。比如我弄来了一个贺念念，又比如刘成就这么死无对证。晚上赶在午夜前，我疲惫地回到了贺家，这是我跟贺家夫妻的约定。我可以拥有稀薄的自由，但是每天晚上都必须留在贺家别墅里，从无例外。客厅还留着一盏落地灯。贺念念穿着大红的拖地丝绸长裙，坐在昏暗的灯光边缘，跟个女鬼似的，吓了我一跳。她一扫心虚，恢复了早晨之前的嚣张跋扈。贺心，你回来了，这么晚了，跑得有够累的吧？我看他的表情，心里就隐隐有猜测了。只是我还是有些心惊。你爸爸养了你那么久，是养父。贺念念沉下脸纠正，他本来就动过刀子的脸，现在有一种怪异的不和谐感，瞧着十分瘆人。贺念念，那个死酒鬼只是我的养父，他天天拿我出气，赌钱输了也赖我，把我往死里打。我早就恨不得他去死。一口气吐出压在心里最深处的恨意。贺念念平复了几分，重新露出了病态的笑容，痴迷地看着贺家巨大的别墅。现在终于不一样了，我有了疼爱我的爸爸妈妈，他们那么爱我。至于刘成的死，贺心啊，你起码得有一半的责任，毕竟我会出现在贺家，都是多亏了你。贺念念笑得花枝乱颤，满是大仇得报的癫狂，甚至还知道压低了声音。我拳头攥紧，深深地看了他一眼。那就祝你得偿所愿。上楼的时候，我的眼角余光掠过了通往3楼的楼梯，黑暗深处好似有个身影。当天晚上，我久违的又做起了噩梦，梦里我被一只没有人皮的怪物追赶，我拼命地跑，还是被追到。怪物压悠在我身上，舔舐我的皮肤，舌头钻进我的嘴里，从我身体内部开始啃噬我的血肉。最后怪物穿上了我的人皮，变成了我。从噩梦中惊醒，我浑身被冷汗打湿，跟水里捞出来一般。我死死地盯着屋子的阴影，企图透过那模糊不清的黑色看清那个东西。滚！我故作凶狠地对角落吼，我不会让你吃掉我的。阴影还是那片阴影，但是黏腻如同被舌头舔舐的感觉没有了。我拉开袖子，手腕上不明显的红痕依旧刺目。还有不到1个月，我就年满18岁了，只有不到1个月了呀！我痛苦地将头埋进手里。我不想死，一想到今后我的皮肉、我的模样都会被那种怪物所成，我就恶心的想吐，太恶心了。这里贺家的一切都实在太恶心了。贺家不是什么传承大家族，贺先生白手起家，至今富贵不过10几年。风口时候下海经商的人不知凡几，
可真正能赚到钱的人还是少数。贺先生一开始做生意也是赔的比赚的多，可是自从他们唯一的女儿贺念念失踪之后，贺先生事业却一反往日的青云直上，犹如神助。贺家起家太过传奇，也太过诡异，同行早就流传着猜测，说贺家用了不正常的邪术，贺念念就是他们的祭品。贺念念根本不是走失，贺家夫妻也不是非得要一个女儿，他们收养我是别有所图。他们从小限制我，不允许我离开别墅范围，让那个黏腻的怪物盯上我，在我的手腕上留下不断延伸的红痕。我或许就是下一个贺念念，我不想死，我必须自救，我不许任何人拿走我的命。第二天我没有机会去见贺先生，一大早就陆续有客人登门，有律师，有亲友，甚至还有为公司相熟的董事。等我被动静惊动，下楼的时候，已经错失了最后能够单独与贺先生开口的机会。贺先生跟贺太太宣布了贺念念的身份，还拿出了一份亲子鉴定书。贺念念是我们失踪了12年的亲生女儿。我满脸愕然，本能的张口反驳：这不可能，贺念念是我找来的，是不是赝品，我最清楚了。贺先生轻飘飘地看了我一眼，我立即紧紧地闭上嘴，不能说，那个秘密是这个家里绝对的禁忌，一旦说出口了，我就再无退路。主角贺念念穿着更适合她的大红色高定礼服，在人群里冲我挑衅的笑，满脸的有恃无恐。贺太太抱着女儿垂泪，贺先生也难得露出了笑容，接受见证者们的恭喜，以贺念念为中心，喜气洋洋。独留我孤零零地被排挤在外。我垂下眼眸，不敢让别人知道自己心里在想什么。热闹散尽，看够了这出大戏的众人心满意足地离开，背着贺先生。贺念念跑来嘲讽我，妄图把所有人都算计进来，结果事与愿违。如今心情如何？我冷然看着他。贺念念小人得志，猖獗地继续挑衅道：想不想知道我是怎么取得贺家人信任的？待会甩开跟着你的人，在后山等我。说完，贺念念立即换了张脸，迎着回来的贺太太，娇滴滴地喊妈妈。而贺太太被哄得甚至没有再看我一眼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很快做出了决定。我没有开车，走出了别墅，背后立即跟上了一名保安。贺家的别墅建在山里，倒是够清静，但是过于偏僻也会有安全问题，特别是贺先生讨厌被监视的感觉。贺家偌大的占地，却连一个监控摄像头都没有，安保问题全靠高价请来的保安。我更不喜欢这种人跟着的感觉，而且有贺念念的叮嘱，我假借散步走上山道，很快就甩掉了保安。贺念念没让我等太久，她穿着奢侈品衣服，手里还提着一只昂贵的硬牛皮小包包，一副主人家的做派。很漂亮的别墅，山地，风景真不错，对不对？未来这些都会是我的。我懒得废话，开门见山地问：你怎么在亲子鉴定书上做的手脚？贺念念狡黠一笑：你以为你不帮我，就没人帮我了吗？现在我就是贺家被承认的亲生女儿。我心中早有预估，在我跟贺念念之间，贺家夫妻彻底选择了这个跟他们相似的女孩子。真相无所谓，只要贺家夫妻认同了，她就是真正的贺念念。还特意邀请来了许多贺氏相关的重要人物，作为贺念念认亲的见证人。我压住心中狂喜，在此之前，我甚至就对贺念念不抱希望了，可她竟然意外的能干。我扬怒道：这跟一开始说好的不一样，你只是我请来的假货哟。贺念念身份被我直白的戳破，露出了极度不甘。你跟我也没有多少区别，都跟贺家没有血缘关系，可凭什么你就能趁着贺家的势头花钱大手大脚？我冷笑：你把他们想得太简单了。你以为当贺家的女儿是什么好事吗？冒牌货终究是冒牌货，你能承担起贺家的生意吗？闭嘴！你能做贺家的女儿，为什么我不能？贺念念尖叫着打断了我，她眼底划过一抹厉色，忽然高高的举起了手里的硬牛皮小包。
对着我的头脸狠狠地砸了下来。我惨叫一声，眉骨被手包坚硬的边角划出巨大的伤口，鲜血滴答滴答地落下来，伤口剧痛。我这张从小被要求不许受伤的脸，还是破相了。来自贺念念亲自下的手，我的眼角余光看到了贺先生的身影，以及被丢下的安保员，他们正急匆匆赶来。我心中一急，继续激怒贺念念：“你伤了我，贺先生不会放过你的。我会向贺先生揭露你的身份，你冒牌货的生涯要结束了。”贺念念盯着牛皮包的血迹，似乎也吓得不轻。但是听到我的威胁，他一下子又变得狰狞了起来。他上前一步，大力推在了我肩膀。急速失重中，我看到贺先生奋力向我抓来，却抓了个空。他们来迟了。我很清楚，我的重伤跟贺念念的恶行，一定都会被贺先生压下来。白天才宣布了认亲，晚点贺念念就做出这种丑事，贺家丢不起这个脸。至于我，随时可以牺牲的外人罢了。我猜得不错，再睁开眼睛，我在私立医院，甚至怕影响贺念念的名声，都不是贺氏名下的医疗机构。我摔断了2根肋骨，连动一下都费劲。在这里，我度过了我18岁的生日，什么都没有，包括那个东西。生日的那个晚上，我一直不敢闭眼，终于熬过了子夜。我眼睁睁地盯着手腕，那条像是开皮肉的血线，刺目的红一点点变淡，直到消失。一直拴在我脖子上不住收紧的绳索消失了，我不用死了。万般情绪涌上心头，我又哭又笑。计划出人意料的顺利，睁着眼睛到天际一点点地亮起。我终于重新接到了纸扎店老板的消息，他告诉我计划顺利。我看完，默默地删除了信息，抽出了电话卡，撅断了，扔进垃圾桶。花了半天的时间，顶着医生的反对，我办理了出院手续。我该走了。我请来的护工推着我上了我预约的车，车里有甜腻的香味。本就受伤疲惫的我，不知不觉地睡着了。再睁眼，看到的竟然是贺先生与贺太太熟悉的脸。我又回到了贺家别墅里，他们一起看向我，带着审视的意味。我如坠冰窖，嘴唇嗫嚅：“贺先生，贺太太。”贺太太眉头皱起：“连妈妈都不叫了吗？”贺先生笑起来：“小心，这事还对我们有误解呢。”我屈起手指缩紧，才能克制住自己不要恐惧的颤抖。贺先生察觉到之后，笑容更深了。他提醒之下，贺太太才记起我受伤了。贺太太矜持地允许我坐下跟他们说话：“小心，你是我一手养大的孩子，虽然是收养的，但12年的情分终究不一样的。”我紧张地看向贺先生，过去这夫妻俩从不这么亲昵地叫我小心，一直都是冷冰冰地叫我贺心，现在亲近的让我害怕。贺先生终于肯揭破最后的遮羞布了。他说：“我知道，你在此之前有些私心，没关系，图我跟你妈妈不介意，甚至可以说你做得很好，这才是合格的贺家继承人该有的素质。”我仍是不敢掉以轻心，小心翼翼地问：“他呢？”我问的是谁，大家都心知肚明。贺太太站起身，望向贺先生：“也是时候让小新知道一些事了。”贺先生颔首：“是该如此。”我行动不便，贺太太亲自来推我，简直让我受宠若惊。他们带着我进入了一个我从前完全不知道的电梯。电梯没有按钮，靠着声控跟刷脸启动。这是只有他们夫妻俩才能使用的电梯。电梯向下，很快停下。电梯门之后还有一扇门，心脏剧烈地跳动着。我知道这扇门后面就是我一直恐惧却又想要知道的真相。贺先生上前为我打开了门，门内光线昏暗，内部的照明设备居然是老式的煤油灯。空气里弥漫着刺鼻又古怪的气味。这是个相当空旷广阔的地下室，照明不足的地方陷入黑暗，看不清全貌。在空间的正中间停放着一口侧翻的老旧棺材，诡异又不祥。在棺材里，我看到了贺念念，或者说是我找来的冒牌货。她像是破布娃娃，
大半的身体深陷在一个或者说是一滩泥泞变形的怪物里。怎么形容那个怪物呢？像是阔鱼，却长着很多条腿，能够辨识的就有牛、羊，还有人腿、小女孩的腿，起码10条腿，像是黑暗料理里的骨头一样插在黏腻的身体里。现在这坨玩意正在包裹着贺念念，将她困在棺材里。我止不住的颤抖。那是什么？风水鱼、闲钱金蝉，随你怎么叫，反正就是换财阵法里招财用的活肉。哦，你该不会问他曾经是什么吧？贺先生说得风轻云淡，贺太太也无动于衷。但是我已经知道了答案，那是贺家的女儿，她才是真正的贺念念。12年前换财阵法里的活肉，这个邪术需要祭品。12年前用了他们的亲生女儿贺念念。贺太太站在我的身后，小心，你很聪明，懂得审时度势，比那个蠢货好太多了。我其实很高兴你能这么做，贺先生，也幸好你找来了这个蠢货，他替代了你。他手臂用力挥舞着，一反之前严肃稳重，看得出贺先生实在太兴奋了。他说：“你知道吗，小新，他居然比你还要符合活肉的胃口。我们拿活肉的体液涂抹了你12年，引诱他无数次，他都不愿意吃你。可是这个贺念念一来，活肉就被吸引了。哪怕是早就有猜测，看这个恶心的玩意，再想到夜里经常感觉到的黏腻感，我还是没能克制住生理反胃，干呕了起来。贺太太不满地看着我，不要这样嫌恶他，这是我们家立足的根本。他不顾我的意愿，将我推进了棺材。近处看，这个怪物更具冲击力，我哭嚎求饶了起来。爸爸妈妈，我错了，不要，求求你们不要。贺先生失笑，想什么呢？小心，活肉吃到了满意的祭品，能够保我们起码10年富贵平安。他将1根半米长的钉子交给我，命令道：“用这个从他额头钉进去。”我已经彻底崩溃了，疯狂地摇头拒绝着：“我不能杀人，他还活着的呀。”贺先生强行将钉子塞到我的手里，不会有人知道的。我已经公布了他是个处心积虑的诈骗犯，之前的亲子鉴定很快就会有反转，我们一家都是受害者，他会畏罪潜逃，再不会出现。等离开这里，我们还是和和美美的一家人，而你会成为我们真正的继承人。贺太太用我的手握住锤子，也在我耳边蛊惑我：杀死他，你就是我们真正的女儿，杀了他。在他们的催促下，我的手不由自主地抬起来，钉子对准贺念念的额头。就在锤子要敲下去的时候，贺念念睁开了眼睛，她目光笔直地落在我的脸上。你不会真的要杀了我吧？我瞬间清醒过来，贺太太跟贺先生不知何时退出去了好远，棺材边只剩下我手持凶器，对准贺念念。我不再犹豫，锤子重重地砸下去，钉子在锤击下深深地刺了下去。只是钉子落下的位置早早地发生了偏移，是钉在了那个活肉的额头上。活肉发出了凄厉的嘶鸣尖叫，从贺念念身上脱落，扭曲着挣扎着翻出了棺材。贺先生跟贺太太目眦欲裂，发出了极度愤怒的吼叫，眼神恨不得吃了我。可随着活肉扭动着向他们走来的时候，他们愤怒的情绪变了调，变成了无边的恐惧。2个人争先恐后地冲向门外。饲养这种玩意儿，他们比谁都清楚反噬的后果。为了争取先一步逃生，贺先生狠狠地推倒了贺太太，在他不敢置信的惊恐目光中，越过他跑向了电梯间。可是声控的电梯没有回应贺先生的呼喊，声控电梯也要电力驱动的，越是高科技产品，反而越容易被入侵。在他一遍遍绝望的命令声中，活肉向他们逼近，吞掉了贺太太，又吞没了他。活肉像是在咀嚼着，传来让人毛骨悚然的骨碎肉折的声音。那么大2个活人，很快就变得支离破碎，他们2人的手脚也变成了活肉延伸出来的肢体之一。原来贺先生跟贺太太也是会死的呀！手上微微传来刺痛，贺念念半挂在棺材里，对我伸出手，搭把手。我起不来，我没有动，
居高临下的看着那张跟贺念念相似的脸，出离的愤怒。大师，这跟说好的不一样，我们原本约好，只要用纸扎人代替，喂给贺念念，为什么你会出现在这里？你躺在棺材里，是想接替贺先生，继续这个邪术，对不对？你还想继续驱使贺念念？假的贺念念只是我们计划里明面的身份，他真正的身份还是纸扎店的老板，是收取了我大笔金钱，答应帮我解决问题的大师。可是显然，他已经并不满足于我支付过的报酬，在看到贺家的富贵之后，还想要更多。他没有再按照计划用纸扎人糊弄过去活肉，让贺念念从邪术里解脱，而是将计就计的把贺先生跟贺太太喂养给了他，再让他继续受驱使。活肉蠕动着爬了回来，吃饱了血肉的他，变成了比之前更大的鼻涕虫，丑陋、肮脏、恶心。他触须样的边缘不住收缩，像一个蜷缩起来的小女孩。她确实是个小女孩，可怜的，被父母放弃，拿来换取财富的小女孩贺念念。可即使变成了这样，贺念念依旧保持着善良。她忍着饥饿12年，没有伤害我。我做了那么多，计划了那么多，可不是换个人来驱使她的。大师肆无忌惮地嗤笑，是又如何？我是贺家承认的唯一血亲，在贺家夫妻死后，所有财产只能由我继承。他又对我循循善诱。贺心，你也见到了，贺念念能招来这么多财，他已经变成了这样，不如物尽其用。我没忍住，一锤子敲上了他的脑袋。贺家夫妻塞给我的凶器还在我的手上，大师都起不来身，怎么敢再激怒我呀？我知道他会御使纸扎人行动，如果他没有亲身前来，我还真拿他没有办法。可是他太贪婪了，把弱点暴露给我，造就了他的死路。我将顶着贺念念脸的大师推回了棺材里，一手钉子，一手锤子，一下一下捶打着，将棺材牢牢地封死。背叛我，就要做好被我反杀的准备。活肉用黏腻的触手碰了碰我，我没抵触，反握住了他。别怕，还有我，我们一起活下去。活肉舒展开了，我仿佛听到微弱的声音，轻轻地嗯了一声，尾声。我在一次于医院里醒来，面对的是铺天盖地的调查与问询。他们说，贺家新找回来的女儿贺念念是假的，连亲子鉴定都是假的，而贺家夫妇在认下她之后就消失了，怀疑是一起针对贺家的谋财害命的犯罪行动。他们问我是否知情，其实真正想问的是，我在这份计划里是个什么位置？我只是个隐约察觉到冒牌货，而惨遭推下山崖摔个半死的养女。我能知道什么？我怎么会到别墅的？贺先生、贺太太带我回来的。回来之后呢？我不知道啊。我伤势太重，在车上的时候就昏迷了。至于冒牌货以及贺家夫妻的去向，我就更不知道了。感谢贺先生为了杀人做的准备，冒牌货确实有我经手的痕迹，可他都清理掉了，真正的把冒牌货的身份洗干净了，查不出他，也就查不到我。我干干净净的脱身了。长达数月的调查后，判定这3人失踪，因为贺家夫妻没有其他的继承人。我作为养女继承了贺家的一切，包括那个藏满了秘密的别墅。一切尘埃落定，我再一次打开了通向地下的大门。活肉蠕动着来找我，我毫无芥蒂地拥抱着他，告诉他：贺念念，我会找到让你解脱的办法的，一定。在此之前，你还愿意帮助我的吧？你帮我招来一个大的单子可以吗？我需要做出业绩，才好在贺氏集团立足。贺念念，太感谢你了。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为我点个赞和订阅。如果您有任何建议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希望今天的故事在你心中留下清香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